Hello，家人们，今天咱吃个不一样的，洋葱生鸡蛋，还有这个火鸡面，还有熟鸡蛋啊。咱就这个生鸡蛋先放在这里边，来开吃。但我要真实一点啊，所以说没有把这鸡蛋打好。火鸡面这样好。家人们帮我数一下，熟鸡蛋加生鸡蛋吃了几个好吗？好不好？这是蛋黄啊。感谢家人的支持啊！谢谢你们，你们辛苦了。